咖啡啊，这个不行哦。那你平常有没有很晚睡啊？你的工作需不需要一直讲话啊？全部问好像都没有任何瑕疵的地方。然后我就问他说，你有没有长期在吃什么药？他说有啊有啊，我有在吃一个高血压的药。哦，我就赶快把那个出诊单调出来。你第一次来看病的时候，你没有写说你有吃高血压的药。他说啊，陈医师，对不起啊，那时候我才刚吃2、3个月，连我自己写的时候我都忘记要写这个药了。我就说好，从现在起，我帮你把高血压的药调整成另外一个高血压的药，你回去大概1、2个礼拜，你的咳嗽就会好了。高血压的药物有某些降压的机转，有其中一个成分刚好会让你反复慢性咳嗽。所以我只要符合你的体质，把血压的药稍微调整一下之后，其实你的咳嗽就会改善了。他回去之后，真的过一阵子咳嗽就没了。像很多人到西藏啊，去旅行啊。